议长张明达一透早，就伫县长张阿冠含水上乡长刘进祥的陪同之下，来到水上市场进行扫街造势的活动，画出花达吸收，加以发达，也展现出县长张阿冠的大力支持。当然呢，也非常感谢咱张县长吼，过去伫县城化做遐尼好吼，啊，即阵呢，伊要落任以前呢，啊，从这个帮呢，要交予我阿达啦吼，啊，来继续替咱家里关来发表。啊，我会一定会秉持伊过去呢，吼，咱县城去这个市政的这个优点呢，继续传承。啊，继续吼，啊，伊未完成的这个计划呢，我继续来甲支持。啊，我一定会努力打拼。上个欢喜啊吼，咱的前几个月啊，咱的县长吼一定吼鼓励我吼来参加这届初选啦吼。啊，我吼咱讲实在，我为着吼嘉义县的团结，我吼讲我退选，我不爱选，我支持詹明达。希望吼咱其他候选人为着嘉义县的团结，拢总主动退选，来支持詹明达和嘉义县的政局稳定。议长张明达表示，真感谢县长的支持，伊相信伊也是五区级县长的强力接棒。议长嘛讲，伊参选嘉义县长上重要的任务，就是要团结嘉义，甲大家手牵做伙，开当予嘉义的脚步继续行落。台中新闻黄佩仪采访报道。